着邮票去旅行。阴沉的天空，行人面容惆怅，脚步匆匆，车一辆跟着一辆，人们揉着湿漉漉的眼睛，在雨雾中前行。吧嗒，天空中落下最后一滴雨，灰蒙蒙的城市换上了淡蓝衣装。原野上翻滚着绿叶的海洋，鸟儿追逐着和风展翅飞翔。跑啊跳啊，孩子们的欢笑，嫩芽的歌声传遍四方。蓝蓝的天空飘满云朵，像一群动物乘坐雪白云船，随着风儿悠悠飘荡。微风轻柔徐徐吹来，花儿困倦地低垂了头。宁静的湖水和夜空相拥而眠，星星在层层涟漪中一闪一闪。星光洒在清澈的泉水中，轻轻歌唱。流星滴答滴答落在草叶上，翩翩起舞。轰隆轰隆，开往梦之国的列车穿过柔和的月光，驶向夜空。月亮和星星化作小岛，在梦海中遨游。快踏上银河之路，去梦的国度旅行吧。圆圆闪烁的是人们的梦想，整个世界正沉浸在朦胧的月光中。